Hello， 我也不用自报家门了啊，你们也知道我是谁，我是张云雷。今天工作完了，现在刚到家，然后呢，我妈不在家，今天我妈跟我姐在天津呢，然后就我跟我的助理，就是你们口中的小瑞，就我俩在家，然后我不知道吃什么，然后他说想吃我的云雷泡面，然后我先给他做一碗泡面，然后呢，我一会儿自己点外卖。不能点外卖，少吃外卖，要吃自己家里的好吃的。我家里冰箱里还有螃蟹，我自己吃螃蟹，给他们吃方便面。然后呢，食材呢我已经都准备好了，然后跟我来。刚煮干净，准备好了，我的水已经烧开了啊，水已经开了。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重点的就是这个锅，这个锅我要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个锅是我的爸爸还有我妈妈结婚时候的锅。从90年就有这个锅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老古董哦。然后大家看是不是我妈保存的还是比较新的哈？因为每次用完这个锅，我妈都会把它特别仔细的刷一遍。但是你要仔细看，能看出来还是有岁月的痕迹。从90年开始，这个锅比我的岁数还大呢。然后，食材不用介绍了啊，食材来，你看一下，这是食材。好，然后呢，做饭或者吃饭之前一定要洗手，要显卫生。然后我跟大家说一下啊，然后这个今天给我拍的呢就是小瑞，现在他在举着东西给我拍。如果要是把我拍的不好看的话，你们就去骂他好了啊，就去找他。看来是你是比较好看的呗。好，反正你要把我拍的不好看，大家就去说小瑞就行了啊，去质问他。你们期待已久的云雷泡面啊，开始了啊！第一步，拿回来。你要大的要小的？我要大的。这不是给我吃的吗？还偷吃啊？行了吧，你多幸福啊！我亲手给你煮泡面吃，还要咋地？你看我对你多好，一人给助理，亲手做面吃。说的我自己眼泪都快下来了。完了，我就少吃一块。你还吃鸡蛋吗？吃啊，肯定得吃啊！一定要把它煮的西红柿，天津话叫没魂儿，煮的都飞了才好呢。然后因为我不吃猪肉，家里面买的都是牛肉肠，凑合吃吧。古董，古董。别笑，吃，你别先聊，别聊。你要不行说，我好久没吃，那你平时，然后下一步是什么呢？鸡蛋，鸡蛋要大的要小的？那肯定要大的。你看我对你多好一个鸡蛋双黄，你命真好。看一下西红柿要煮成这样啊！我有的时候呢会先放菜包，后放西红柿，但是今天呢，我想先放西红柿。如果先放西红柿，把西红柿煮的时间越长越好，它会就是西红柿的味道出来了，然后泡面的味道才能好吃。你吃辣椒吗？吃。你真吃？真吃。麻烦人。对，我们家厨房干净吧？因为平时都是我妈妈在打扫厨房。我妈是一个特别的爱干净的人。我妈每次一做完饭之后，
都会把厨房从上到下都擦一遍。来，你可以给个镜头啊，就是每次做完饭在这做嘛，做完之后呢，我妈连这上面都会擦，都会擦一遍。辣椒，因为我自己平时煮的时候，我也喜欢这样，3个、4个什么菜包，然后这个叫面面调料包。然后呢，每个步骤呢，其实这个东西还有老干妈，你先放哪个后放哪个都行。反正你先放哪个后放哪个，你就是先放哪个，你就把哪个东西就是多熬一会儿。如果你先放老干妈的话，那就多熬一会儿老干妈；先放这个的话，就先多熬一会儿这个东西，这个酱包啊。但是有的时候我是喜欢切完西红柿，然后先放老干妈。但是今天呢，我想先放这个。瞧我这一人单子，给助理做饭吃，我自己还没吃呢，幸福吗？你感觉？没办法，对我太好了。哎呦，你亏心吧？你先把那个春节那一块樱桃赔我，不是车厘子。放了啊！我平时都用勺，但是呢，我煮习惯了，所以我手里就有根了。这个适当的这个应该放多少放多少，因为我是觉得老干妈放的越多越好吃。记得老干妈，哎，我要说一下，一定要买这种豆豉的啊，不要买什么辣子的，就是辣子鸡的那种，一定要豆豉的，一定要豆豉的啊，千万不要买什么其他的口味的老干妈啊。哎，差不多了，应该要煮。可能你们自己在家里煮，可能这个汤煮的没有这么长时间吧。现在得我煮了2分钟了，2分多钟了。看我把这汤熬成这个样了。哎，下面。别看，跟你无关。哦，这是不是有反光啊？对。你鸡蛋，你吃飞的鸡蛋还是过的鸡蛋？我忘问你了。哎，你凑合吃吧。我新手给你煮这就不错了，要求那么多，能吃饱就行了，别要求那么多。人嘛，有时候会知足。你像现在这么想，现在给你放在外面饿你1天，让你从你起码你现在也还有面吃，对不对？这样想呢，你幸福多了。我呀，在煮面的时候啊，我得先把键上的这个油啊擦一下，要不我妈回来。我妈后来看见厨房这样，我妈肯定得生气，因为我妈是一个特别爱干净的人。我妈肯定说：“你俩造反是吗？把厨房弄得这样，厨房打仗了是吗？”肯定会问我，因为我天就发得出来。好。我们家有螃蟹呢。哎呦，我让你知道了，不行，什么都没有，真有。没有，这都是幻觉啊，都是幻觉，什么都没有，真什么都没有，吃个做面就行。螃蟹给我吃，我喝个饮料啊。我不是只喝茶，我偶尔的也会喝饮料的，因为我也是个正常人。我不是一口饮料都不喝的啊。
我不知道你们煮完是什么样的啊，因为我煮完之后，这个汤是稠的，你知道吗？你们看，这汤已经变稠了，看见没有？哎，然后呢，这飞鸡蛋还是我妈那会儿教我的呢。我妈说飞完之后，我那会儿第一次煮这个，小时候第一次会煮泡面的时候，飞完之后我就这样，鸡蛋就都散了。然后要把它，再蘸一下，因为里面还有鸡蛋，不能浪费。行了。不要打给我！好，你看你多幸福，气死我了！把我还瘦点啊！快出锅了！我感觉我们家的筷子呀、碗啊，可能在视频里看不出来，其实是深绿色。你看我们家的碗也都是深绿色的。一般我跟你们说过个秘密啊，一般小瑞到我们家吃饭，就是你别笑，就是你。每次我妈炖牛肉的时候，来我家这种碗能吃2碗，是不是你？这不是饿吗？主要我老做饭太好吃了。好 ，OK， 好，我给你煮的汤特别少啊，因为我自己不喜欢吃汤多的方便面。等会儿不能浪费。我得把灵魂给你，刚才我口中的嘛，会笑啊，口中的灵魂给你倒进来，就是西红柿的皮。好，看没有？你别拍我，你拍泡面，你拍我干嘛？看到吗？哎，我给您了，你家钻那儿，您慢慢用餐吧。哎呀，谢谢我哥。好了，拜拜。给你们偷偷看一下，我哥跟那儿刷锅呢啊。干嘛？给他们看看你多么勤劳。这不为了伺候您吗？那主要对我太好了。这锅我得好好刷。哎，怎么拍我刷锅？什么叫刷？我这嘴怎么了？拍我刷锅这么好玩吗？这一下，他们该说你来刷锅，我去吃。快吃去吧，有凉了，不是一会儿坨了。那我去了，哥，那你先辛苦着啊。你少假惺惺的了，赶紧去吧。走了。